共这台设备的可用率能达到93%到94%，比同期的进口设备能高出3%到4个点。我们现在是3班倒，一个班能达到12000方，也就是按车数算的话，能达到160车。3班倒的话，如果按这个产量算的话，能达到4万多方，500多车，完全能满足工美要求。徐工这台400吨挖机操作起来灵活顺手，简单，干起活来特别有劲儿。装一台车4到5铲就装满，装上起来灵活，架子比较平稳。